两年前飞往上海的 TH332 航班意外坠海，机上搭载214名乘客与机组人员都已经全数罹难。这是什么呀？送你的。是非常非常非常喜欢的。你凭什么房租水电不交还赖在我心里不走？你的笑多疗愈，让人生也苏醒。失去你的风景，像座废墟，像失落。我想你了。能否一场奇迹，一线生机，能不能又再一次相遇？在哪儿啊？只想见你，未来过去。干嘛这么感动？你跑哪儿去？我找你还要走？找到没有？还知道回来啊？为什么事事都要管你？还不认错？好凶啊！我知道你以前讨厌我，但是现在的我跟以前不一样了，你别对我失望好吗？我也不知道我是不是做了一个梦，可我记得他们每一个人，而且一切都是那么的真实。你相信穿越吗？我相信，我还相信白娘子报恩。就知道你不信。谁让你来的？我那天听到有人说在这埋伏他。你知不知道多危险？你是忽略爱人的人，可你爱上的那个人偏偏不是我。曾经往后殿下都不会忘记我了，再也不会忘记我了。只要向我走出一步，今后的无论多少步，由我走向你。